你可算让我堵到了啊！松手！什么玩意儿？你堵到了？我下水道啊！我找你借车，你不说车拿去保养去了吗？这什么船啊？我这车保不保养，咱先不说。但你这个脸啊，肯定没少花钱，把皮保养得那么厚。咱俩什么关系啊？我凭什么把车借给你啊？这街坊邻居的，大家都是大老爷们，你怎么这么小气啊？那同样都是做人，你怎么那么不要脸？道德没学会，绑架倒是直接上手了，还我小气？来，你大方的话，我这车贷还有2年，你给结清了呗。我管你借车是看得起你，你别不识抬举。就你这破奔驰，我还看不上呢。我看不识抬举的是你吧？我本来委婉的拒绝你，是想给你留点面子。看着街坊邻居的份上，我上次把车借给你一回，怎么了？得寸进尺，没完没了了。上次借车，我是不是给你加200块钱的油？我跑一天，你多跑了190，你也不亏啊。你给我加200块钱油，那你把我车窗砸了，你怎么不赔钱呢？你还有脸提呢？就因为你这车，差点耽误我面试，你知道吗？我也不知道你这什么破车，这门啊半天打不开，还好我聪明，知道把窗户给砸了。这车要是不解锁，这门能开啊？你车都不会用了，都敢开车上路？按你这尿性，你要是在路上出了点什么事，还不是我的责？那你的车有问题，出了事不你负责啊？你是真单纯还是太天真了？你自己想一些天方夜谭的事情，以后爱找谁借车找谁借车去，滚蛋！我和你闹闹哄哄，磕磕碰碰，忙忙匆匆，这爱的理。